Canva 是每一个做社交媒体人都应该知道并且使用的工具。它的很大的特点就是它提供了大量的模板，以及非常适合于任何人快速的上手。所以今天这期影片我就会告诉你10个 Canva 的使用功能，能够让你做出更好的设计，并且对你的社交媒体运营以及营销有非常大的帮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频道，我是 Grayson。每周我来这里分享社交媒体、网络创业以及个人品牌打造内容。如果你感兴趣的内容，欢迎订阅频道，把旁边小铃铛打开，就能够接收到最新的影片通知了。首先，第一个功能就是你可以在 Canva 里面制作产品的模型。在 Canva 里，你可以把你任何的设计或者照片运用到实体的模型里面。例如说，我有这张照片，我想把它加入到书本的模型里面，我就可以选择这个照片。在这里选择效果，在这里会有 Smart Mockups。如果你发现你 Canva 里面没有这个选项，你可以来到右上角，点击这个3个点的标志，在这里可以选择查看全部，在这里可以找到 Smart Mockups， 然后你可以连接你的 Canva 账户，这样我可以选择查看全部。例如说我要找到书本的模型，我选择这个书本的模型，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我盖的照片被加入到书本的模型里面。如果你有制作电子书，你可以使用这个模型，可以增加你的设计吸引力。我们可以做另外一个尝试，例如说像我一个网页的照片，我可以选择效果，找到 Smart Mockups， 选择查看全部。这次我就选择笔记本电脑形式，像我们就可以看到我的网页的照片就被加入到了笔记本模型里面，这样就会让观众看得更真实一点。第二个功能就是 Canva 可以让你一键去除背景，比如说我选择这张照片，我想去除掉旁边的背景，我选择效果，在这里有个背景移除工具，现在我们就可以清楚的看到这张照片的背景就被移除掉了。我认为这个功能是非常方便的。例如我们在制作缩图的时候，我们很多时候都需要把我们照片的背景去除掉，所以这个功能就可以让我们非常快速的去除掉照片的背景。但这里要提醒一下大家，这个功能只有在升级成 Canva Pro 的时候才能够使用。如果想体验一下这个功能，你可以使用我评论区链接去免费使用30天这个功能。第三个功能就是你可以加入你的品牌颜色。我们可以来到 Canva 的首页，在这里有个品牌工具组，在这里可以命名你的品牌工具组，你可以加入你品牌的标志，你可以加入你品牌的颜色。例如可以选择这个添加，我可以任意添加我想要的颜色，这样就成功添加一个颜色。然后你可以选择这个新增和发掘调色盘，你就可以找到 Canva 提前预设好的颜色组，然后这里可以选择新增自定调色盘，然后我可以在这里搜索，例如说我搜索粉色，这里它就会自动生成很多关于粉色的调色盘，这样你就能够找到属于你自己的品牌颜色。另外一个很方便的就是你可以上传字型，在 Canva 里已经提供了一些字型，但是如果你有特定的字型，你可以选择这里上传字型。这里我来教大家另外一种方法去生成你的品牌颜色。例如说我很喜欢这张照片的颜色，我可以把它加入到我 Canva 里，然后我可以选择文字，新增一个文字，然后我可以选择文字颜色，在这里就会有照片的颜色，你就可以找到这个图片里面的所有照片颜色，然后每个颜色都有独特的颜色号，你可以把它记录下来，然后加入到你品牌颜色里面。第四个功能就是在 Canva 里面你可以生成图表。我们可以来到 Canva 的首页，在左上角有一个发掘，在这里有个图和图表，在这里会出现图表设计工具，你可以在这里输入一个你的文件标题，然后你可以选择马上创作自己的图表。然后这里有2个选项，如果你已经知道你需要什么图表，你可以选这个选项，如果你需要 Canva 的帮助，可以选这个选项。例如我选择第一个选项，这里就会有非常多图表样式。例如我选择圆饼图，这里可以让你自定设计，或是可以选择 Canva 预设的模板。例如我选择这个模板，这里我就能够对这个圆饼图进行调整。我选择这个圆饼图，然后点击左上角的编辑，在这里可以让你更改比例，像我就更改了圆饼图的比例。同时我可以给每个部分加入文字，像我就给每一个部分加入了文字。第5个功能就是像 Canva 可以让你进行 IG 贴文的排程。例如像我准备了一个 IG 贴文，我点击右上角3个点的标志，在这里有一个排程选项，这里就可以让你设定时间。首先我们可以选择日期，例如选择6月25号，这里可以调整你的时间，例如改到7点25，我选择上午的时间，然后选择下一步，在这里可以输入你的 IG， 然后你可以撰写说明文字，撰写好之后你就可以排成贴文，这里就会显示你的设计已经排成，会告诉你排成的 IG 账户以及具体的日期和时间。你可以查看内容规划表，这里就会显示在6月25号的时候，这个 IG 贴文会被发布，你可以点击这个 IG 贴文，在这里可以进行一些修改。IG 排程的功能也是需要你升级到 Canva Pro 才能够使用的。现在我已经介绍了5个功能，有哪些功能是你之前不知道的？欢迎在底下评论区告诉我。如果你觉得这期影片对你有帮助，欢迎点赞，可以很好的支持我的频道，并且可以让更多人看到这部影片。第6个功能就是调整尺寸。
例如像我选择一个 Instagram 贴文的模板，我随便选择一个模板。像如果我想把这个贴文设计的形式变成 IG 现实动态的形式，我可以很快的在 Canva 里面修改。我可以选择这调整尺寸，在这里可以选择 Instagram 现实动态，然后我选择复制并调整尺寸。像我们就可以看到，刚才贴文的设计形式就很快的转化成了 IG 现实动态的设计形式，这就能够很方便的帮助我们把一种设计形式运用到其他社交媒体上。第7个功能就是在 Canva 里面可以做一些简单的影片剪辑。例如像我上传一部影片，我可以选择这里剪辑，这里就可以调整影片的长度。例如我把开头移动到这个位置，我把结尾移动到这个位置，这里就可以让我们快速的进行影片的裁剪。在你完成之后，可以选择完成。第8个功能就是在 Canva 里面可以编辑照片。例如我上传了这张照片，这张照片的整体亮度是偏暗的，我需要调整一下它的亮度。我可以选择这张照片，在这里有个调整选项，这里可以调节照片的属性，例如我可以调节它的亮度，可以调节一下对比度，也可以调节一下饱和度。现在我整体照片的效果就比之前好了很多。同时你可以加入不同滤镜，我们可以选择这个滤镜选项，这里会有非常多的滤镜选择，我们可以尝试一下。例如这个滤镜就会有不一样的效果，你可以调节它的强度，可以尝试别的滤镜，也可以调节它的强度。除此之外还有更多的滤镜选择，在效果栏底下可以找到这个选项，选择查看全部，这里会有更多的滤镜选择，我们可以加入一个暖色调滤镜，那么这个照片就呈现了暖色调。第9个功能就是产品列印，我们来到 Canva 的首页，选择发掘，这里有个列印选项，这里会有热门的印刷品，比如说我想列印名片，我选择名片选项，这会提供一些模板，你也可以自己制作，你可以从头开始制作，或者你可以选择一些预售的模板。例如我选择这个模板，你可以进行一些调整，在调整完之后，你选这个列印名片，这里会有不同选项，例如你可以选择不同纸张，你可以选择纸的材质，然后你可以选择你要印制多少份，然后这是价钱，然后你可以选择继续，这里会让你填写一些寄送的信息，填写完之后你就可以选择继续，之后它就会寄送给你。第10个就是你可以出售模板进行赚钱，例如说像我自己制作了一个简报的模板，我可以出售给其他人，我可以点击右上角分享，在这里可以选择分享链接以供设为模板，在这里你就可以复制链接，那么别人通过这个链接就能够运用这个模板。希望这期影片能够让你了解一些你不知道的在 Canva 里面的使用的功能，也欢迎你们在评论区告诉我你们觉得哪个功能最有用。如果你还想了解更多关于 Canva 的教程，可以去看一下我的这些影片，会告诉你更多的方法与技巧。如果你觉得这期影片对你有帮助，欢迎给个赞。如果你还想了解更多关于 Canva 内容，欢迎订阅频道，打开旁边的小铃铛。那么下次再见，拜拜。